这个星期天气形态会分为两个阶段，星期一、星期二东半部天气晴朗，午后会出现局部的短暂阵雨，而星期三开始到星期六呢，因为南方有热带扰动发展，偏东风夹带更多水汽，迎风面东半部降雨会增加，一直到双十国庆假期那一天的天气才会好转。如果有计划安排连假要出游的民众的话呢，记得要带雨具。双十连假即将到来，根据中央气象局资料显示，周一周二华东地区天气稳定，台湾附近风场为东风影响，午后仍有局部短暂阵雨，周三之后水汽增加，有局部较大雨势出现。六号开始以后，这个整个风向吹过来是一个偏东风，然后这个滴滴的水汽会影响到花莲这边，所以基本上在六号到九号之间那个雨势会比较大。然后我们看到十号的时候啊，这个整个TDI 会比较偏离到海南岛那边啊，所以在十号、十一号、十二号，花莲这个地方还是会受到一些残留水汽的影响，还是会有一些雨的情形。不过那个时候雨大概就没有那么大的一个情形哦。所以我们来看整周的天气概况，就是我们刚才说过了，四号、五号基本上是受到太平洋高压的影响，所以我们的在花莲的天气啊是比较晴朗的。然后从六号开始，一直到十一、十二的时候啊，因为我们刚才说过了，在南方是有一个比较大的低压，还有一些热带扰动情形，所以我们受到水汽的影响。所以从六号到十一号连假的时候啊，花莲这个地方在迎风面可能会有一些比较大的阵雨或是雷阵雨的情形。然后十号、十一号雨势可能会比较减弱。周三开始，因南方热带扰动发展，导致水汽增加。迎风面东半部会有明显降雨，尤其周五花东雨势较大，而是否会形成台风仍有待观察，一直要到双十国庆那天花东天气才会好转，雨势才会趋缓。建议有计划安排花东旅游的民众出门记得携带雨具，也要做好防疫措施。记者蒋邦彦华联社报道。